家好，欢迎大家点击这个影片跟我一起来玩马里奥 3D 世界。我是魏维，今天想要介绍2+2的关卡。2+2的关卡叫做触摸吧抽屉山脉。那我想要介绍这个关卡三颗绿色的星星还有印章的位置。那首先进入关卡，爬上山脉以后，你会看到这个有两根手指的地方，你就点右边的手指。点右边手指以后，可以进入下面的密室。这个密室里面有这个关卡的印章。从密室出来以后，一路爬上山脉，在这边最上面有这个关卡的第一颗绿色星星。接着在漂浮的电梯这个地方，一路你可以坐电梯到云朵的下面，跳上云朵以后弹射到天空，就一路往前冲。这个地方有第二颗绿色的星星。最后经过转角碰到食人花，到达终点以前，你会看到这个阶梯，你不要先爬上阶梯，先走下面。下面这边有这个关卡的第三颗星星。以上就是这个关卡三颗绿色星星的位置还有印章的位置，希望有帮助到大家玩游戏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做更多更多跟马里奥 3D 世界相关的影片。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